在山东省淄博市的西部，坐落着一处古老的商业街区——周村古商城。它占地面积20多公顷，由大街、丝市街、银子市街等多条古商业街组成。这条有着千年历史积淀的古老街区，曾是中国商界的摇篮之一，也是山东商业文化的发源地。传说，当年乾隆皇帝下江南路过此处，惊讶于这里的繁荣盛景，欣然命名它为天下第一村。如今，周村古商城依然保持着古朴的风貌，布市沿街、茶楼染坊、十四古玩、陶瓷琉璃、酒吧百货，既有传统产业，又有新兴业态。百年煮锅老店沸腾出生活的火热，即将出炉的周村烧饼飘出诱人香味，传统手工技艺在这里迸发出新的活力。数千年的时光中，老街人创造着财富，也书写着一个个商业传奇。历史上，山东淄博的周村老街就以其繁盛的工商业闻名天下，包括瑞福祥在内的数十家百年老字号就是从这里起家，闻达于世。这些百年老字号也为周村老街留下了无数动人的传说。商周时期，周村的前身乌陵就已存在，至春秋战国，它已是齐国一座规模很大的城邑。周围乡村的粮食、蚕茧、家庭作坊里制作的土布、丝绸，都来这里交易，慢慢形成了一个集市。当时，范蠡帮助越王勾践复国后，隐姓埋名，辗转来到齐国经商。当他来到周村时，发现这里的人买卖东西都是用眼睛估计分量，很难做到公平交易。一天，范蠡在路上看见农夫从井里打水，一根木桩的两头分别吊着木桶和系着石块，一上一下的运动，取水轻便省力。范蠡顿受启发，造出了中国第一杆秤。从此，市场上便有了计量货物重量的工具。只眼提起来，后面是这个秤盘，前面是秤砣，秤杆上又有星。秤的出现使货物交易变得公平合理，但是慢慢的，范蠡发现总有一些想投机的商人对顾客缺斤少两，于是他巧借当时人们对天地的敬畏，重新制秤。古代一斤为16两，秤杆上共有16颗准星，分别是象征地的北斗7星、象征天的南斗6星和象征福禄寿的3星。我们有3星庙福禄寿。如果你缺了人1两，就缺了福；缺了2两，就少了禄；缺了3两，就短了寿。这是对于周村大街的商人们从道德上一种很好的约束。这位周村商人啊，他几百年来他是以德立商。这个德里面首先第一位的是讲究这个诚信，他是以义之立。做好商人之前一定要做一个好人，说立商先立人。天地一杆秤，三尺有神明，唯有光明正大，不欺骗他人，才能对得起自己的良心，生意才能做得长久。携带银两，发送银。范蠡制秤，不仅为商业的发展制定了规则，更为后世树立了君子爱财、取之有道的商业道德。在范蠡后半生的从商生涯中，他3次成为巨富，有3次为国为民散尽万贯家财，成为所有商人的楷模，
被尊奉为文财神，永享后世香火。一千多年间，虽然朝代更迭，世事变幻，但孕育于齐鲁大地的商道文化和儒家文化，在周村古商城中交汇相融，滋养着这方水土。明朝时期，老街初具雏形，到了清朝初年，这里已经成为方圆数百里之内最重要的商业中心。清顺治十年，刑部尚书李化熙辞官回到老家，发现老街赋税沉重，正常的贸易秩序难以保证，于是他上书朝廷请求减税。由于涉及金额巨大，顺治帝没有答应，只象征性的赐给了他一道一日无税的手谕，可免去周村一天的税收。无奈之下，李化熙做出一个决定，周村商人们缴纳的税银全部由李府代缴。同时，他把一日无税中的一字改为金字，并把今日无税刻于石碑上，树立在街市中心位置。在李化熙的声威震慑下，当地官吏不再上门征税，周村无意中成为了一处免税区。从此，自由贸易的市场氛围吸引了越来越多的商人。到康熙年间，周村古商城的规模已经扩大到72条商街和8个专业市场。也正是在这个时期，大文豪蒲松龄在这里定居下来，边教书边创作。刚刚来这里的时候啊，他的《聊斋志异》是初成卷，那时候写的非常的简单。蒲松龄写作的地点就在周村西铺，由于这个地方毗邻官道，蒲松龄接触到很多生意人。当时咱周村是商贾云集，主要做买卖嘛。蒲松龄为了祈求素材，就经常在后花园的茶寮里坐在那儿听他们讲故事，把他们身上的这些故事啊都提取了精华，写到了《聊斋志异》中。蒲松龄在《聊斋志异·枭鸟》中曾这样描绘周村：周村为商贾所及，趁虚者车马浮凑，说的是商人多得像车轮上的浮条一样，从四面八方聚集到中心点周村。商业的开放带来了思想的活跃，商人的故事也为蒲松龄提供了丰富的创作素材和灵感。他于1679年在周村完成了中国志怪小说集大成之作《聊斋志异》。纵观全书近500篇文章，其中有50多篇的内容与商人有关。这些故事向世人展示了一个丰富多彩的商人世界，也把乐善好施、诚信重义的市商精神传播开来。《聊斋志异》中所倡导的道德规范也投射在商人们的经营活动中。在周村大德通票号，有一枚铜钱颇引人注目。这枚铜钱上下左右合成一围，共用一个口字，读出即是为吾之足。这从字面上就反映出了周村古人面对金钱的达观心态，不加节制的进取，对利益的过分追求会带来诸多危害。为吾之足所蕴含的知足常乐精神，是老街商人最古老的生存智慧之一，更是一种博大的胸襟。这里的商人们君子爱财，取之有道，从而在激烈的商业竞争当中独树一帜，缔造出近代商人的辉煌。在周村老街上有一座孟洛川服饰旗袍店，店铺不算太大，却装饰得极具中国韵味。这家店的主人就是把瑞福祥发扬光大的孟洛川第五代长孙孟庆刚。每当说起祖辈创业的故事，他总是感慨万千。1869年，
刚满18岁的孟洛川开始主理瑞福祥商号，主营绸缎布匹及成衣定制。有一天，店里来了几位盲人顾客，孟洛川赶忙上前招呼。他们呢就讲了啊，我们是盲人，我们看不到这个尺寸，所以说我们到其他家去买布的时候呢，经常呢会受到这个缺尺短寸的这么一个事情，所以说做完了那个衣服啊很紧，穿在身上特别不舒服。孟洛川听到这番话后感慨良多，就想找到一种方法来解决这个问题。经过思考，他决定在尺子上做文章。瑞福祥的尺子要比标准的尺子长出来1寸，叫我们呢叫这个也被老百姓称为叫良心尺。那您看到这上面刻着的字啊，天地，天与地，孝悌忠信礼义廉耻，这是八德。天地之间有八德。对，天地之间有八德。每天我们在教化我们的店员的时候，就告诉你手里拿的是天地良心。看上去是亏了，每一尺亏了1寸的布，但实际上是每一尺就赚了1寸的良心。没错，没错，您这话说得太对了。靠着一把良心尺，瑞福祥赢得了好口碑，从此生意越来越好，陆续在中国各大城市设立了连锁店。瑞福祥也成为商道典范，在中国工商业发展史上写下灿烂的一笔。吃亏是福，施比受更为有福。那你今天你可能多给人吃了，你口碑传出去了，所以我们瑞福祥卖的是口碑。我觉得这是大智慧，这叫舍还有得。孟洛川晚年的时候，人们问他成功的奥秘，他感慨地留下了16个字：财字道生，利源易取，大商无算，至诚至上。直到今天，这种精神依然启迪着后人。山东的商人呢，自古就受到儒家文化的影响，受到儒家文化的熏陶，而儒家文化呢，那么它最核心的内容呢，就是重义轻利，所以当这个义和利能够兼得的时候，能够相兼的时候呢，那么则取之；如果义利不能够兼得，甚至相矛盾的时候，那肯定是舍利取义。所以这个义呢，实际上是儒商文化的灵魂。那么在义之下，那么像诚信啊，像守道啊，就成为一般性的商业规则。1904年，周村开埠，商业贸易范围进一步扩大，进入青岛、济南，远至北京、天津、上海、广州的几百家商号和10几家外国公司先后来这里经营。周村逐渐成为辐射鲁中、跨越长江的商品集散地，老街的商业发展达到鼎盛，有着"大街不大，日进斗金"的说法。这个时期，作为中国10大商帮之一，以守义、守诚、守道为行事规范的山东商帮，逐渐掌控了中国华北地区绸缎布匹、粮食批发零售、餐饮等行业，成为中国近代经济发展的主要推动力量。然而1937年，抗日战争全面爆发，日本侵略者把周村占为驻军和物资供应基地，老街处于风雨飘摇之中。国难当头，需要的不仅是舍财取义的大善，更需要舍生取义的大勇。这时，周村富商马家的长子马耀南毅然放下家业，组织民间力量与日本侵略者进行抗争。随后，他的二弟马小云、三弟马天民以及各界有志之士都加入进来。没有锅，哪有灶？那锅灶都不保，下来你个灶还保住了吗？保不住了，他们就设小灶，不打灶。为了支援起义部队，马家变卖了部分商铺，老街的商户也没有置之度外，他们有的出钱，有的出人，有的出粮，
最终促成了武装抗日的黑铁山起义。不幸的是，由于日寇围攻和叛徒出卖，马家三兄弟相继为国捐躯。但周村商人为国为民的大义之举却永远留在了人们的心中。1949年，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，周村老街迎来了新生。这块因丝而商、因商而兴、以丝绸连接五洲四海的土地，迅速发展成为拥有200多家店铺的街区。今天，丝绸仍然是这里最具特色的产业。从古至今，丝绸织造一直是周村的重要产业。位于古商城银子市街的大染坊，就是电视剧《大染坊故事》原型的发生地和取景拍摄地，也是清道光年间东来生绸布庄的旧址。如今，这里已经成为一处文化景观，每天吸引着众多游客前来。54岁的陈鲁出生在周村老街上，他听着大染坊的故事长大，从小就对丝绸织染技艺耳濡目染。经过几十年创业，建立起一家丝绸工厂。2007年，国家提出东桑西移计划，把丝绸原材料种植和加工区从中国东部向西部转移，帮助贫困地区发展经济。当时，陈鲁的丝绸厂刚刚稳定不久，资金和人力并不充足，但在国家政策的号召下，他还是决定到陌生的环境里去闯一闯。当时这个决心下的还是蛮艰难的，特别是我们的中高层人员，我们的技术人员，真是就是丝绸这一个缘分。陈鲁觉得，做生意不能唯利是图，要有利国利民的情怀和担当。在随后的一年时间里，位于广西上林县的种植基地和厂房陆续建立起来。那一年，原厂近一半的技术骨干和管理人员奔赴遥远的广西。中国丝绸的第一个名牌润福祥第一家店就诞生在我们周村，就是从我们周村走向全国的。其实我们继承了这种创新创业的这种基因啊，我们就下决心到了广西去扎根。如今陈鲁的丝绸厂已经在广西初具规模，在他的带领下，更多的企业前往那里设点办厂，为当地经济发展贡献着自己的力量。对于老街人来说，商有商道，而这道的源头就隐藏在一栋栋古老的建筑中，一块块金字招牌里。在老街的中段立有一座铜像，原型是乾隆年间一位叫赵运亨的生意人。当年他在周村集市上拾金不昧的故事感动了很多百姓，后人为纪念他，在原地设置了还金处。200多年过去了，这座雕像就像一座无言的碑，潜移默化地影响着老街人。交易中，商人以此相送，作坊间人们以此互勉，家庭邻里间他是无声的榜样。如今行走在老街，随便进入一家店铺，主人都会热情地招呼，喝一杯茶，聊聊天，听他们讲一段关于老街的故事。1946年，老街商人牛俊海开办了一家仁德茶庄，店名意为以人取利，以德待人。后来由于一些变故，茶庄停业。1982年，他决定重开老店。当时手头并不宽裕的牛俊海决定亲自跑一趟杭州，找以前的供货商谈一谈。不过已经30多年没有联系，能不能省下一些进货的定金，他心里也没有底。到了他家去看看，领导说一个粗糙的螺蛳粉，
就不愁朝来，就瞪着眼看，哎，你是山东的卷海娃娃，三十多年没见面了。再见面的时候还能认出来？还能认出我父亲。牛俊海没有想到，当年靠着诚信经营结交的供货商，竟然一眼就认出了他。靠着彼此的信任，那次进货，对方不但没有收取任何定金，还免费把货发到了周村。厚道的人，以德的人，也因此啊，人家在三十年不了解的情况下，给我们发了这么大的车货。当时都这十万块钱，八十年代拿出一年差也两三块钱。有了这批货，茶庄慢慢立住了脚，从此走上了发展之路。如今日子过得还算宽裕的牛家，每年都会从收入中拿出一部分用来做公益。就长篇、路人篇、闲经、大伯啊，纯正经商啊，做茶也是这样，以德为本啊，无德这人不立。做事先做人，经商先立德，是老街商人的共识，无论生意大小都不会改变。在老街有很多烧饼铺，周村烧饼不仅是老街人最惦念的乡愁滋味，也吸引了许多游客前来购买。隔得非常的近，都能听到这种酥脆的声音。咱们酥香薄脆，酥香薄脆的烧饼，好吃，对吧？王春花从16岁时就跟着师傅学习制作周村烧饼，到现在已经30年了。他记得师傅教徒时说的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：“薄的是烧饼，厚的是良心。”薄就是对技术的追求，一斤面粉可制作60个周村烧饼，每个直径约在13公分左右，烧饼上约有芝麻2000粒，做出的烧饼薄如纸，芝麻香，落地即碎，入口有响。厚就是对品质的保证。烧饼制作共有9道工序，除和面、包装等用机器外，一些关键工序必须靠手工用心完成。只有你人做好了，那事儿就顺带着就好了。做人最起码的标准要有，是吧？你像诚实啊、守信这些都必须的那些事。然而，到了20世纪90年代中期，为了扩大生产规模，王春花所在的食品厂决定赶在春节前的销售旺季，投资几百万元购买机械化加工设备，生产全部自动化。产量很高，一次就几吨，一投就是2-3吨投面，而且全部流水线下来。第一批烧饼做出来后，大家惊喜地发现，机器做出来的烧饼形状统一，厚薄均匀，相比手工制作的，在品相上有了很大提升。一时间市场供不应求，可是没想到年前卖出去的货在年后就遭遇了消费者的退货潮。口感就不行了，因为口感它是没有那个手的那个感觉，它是发像饼干，它而且起泡它很少起泡的，松和酥的感觉都没有了，就只是硬，它还不是脆，它是硬。事情发生后，王春花意识到，坚持传统手工艺才是老字号传承和发扬的秘诀。那套昂贵的机械设备只生产了3个批次的产品就被停用，尽管损失惨重，但王春花依旧觉得值得。这个手工的东西，老祖宗研制了那么多年，他肯定有他独套的东西。师傅，他情感，他的注意力，他专注的程度到那儿，他做出饼肯定是好吃的。我们真的铜墙乐器。此后，王春花又重新拾起了手工制作的技艺，并一直延续至今。源头。2008年，周村烧饼被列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名录。2017年，
王春花成为周村烧饼制作技艺国家级传承人。千年时光中，周村老街就像是一座大舞台，无数商家在这里演绎出一幕幕你方唱罢我登场的精彩故事。面对时代的发展，这里的人们始终坚信唯有懂得才自道生立源一曲的深意，才能永葆活力，永续辉煌。发新芽，岁岁年。